对，今天排练好像越来越合哦。嗯，要是能够演奏到穆凡同学的创作，该有多好！你怎么又知道我在想什么？或许不像伯牙一样，要找穆凡同学帮我们作曲，你最清楚他的行动。 不介意我坐在这里吧？介意？你一直找我要四重奏作曲的事情，说实话，真的挺烦。不是他的事情，是我一直很喜欢你写的作品，一直希望能够有机会演奏到你写的曲。 好啊，你早说嘛，我帮你们写，晚上找我拿谱。晚上，哎呀，要是能看他演唱会就好了。下个星期是杜明翰歌友会，你要去吗？要啊，我很喜欢杜明翰的。哎，等等，现在还拿得到？都是去看外表的。真的？杜明翰自以为长得漂亮就可以当歌手。 要真去听他的演唱会，不被他的音乐折磨死才怪呢，对吧？哦，我对流行乐其实不太感兴趣。可是我觉得杜明翰唱歌还不错啊。我告诉你他的问题在哪里，他根本就不会用丹田唱歌。来，来，一，哦哦哦，比格罗，比格罗，比。 这就叫做用丹田唱歌。不不不，他肯定是用丹田唱歌，可能只是他的共鸣的位置不一样。你很懂啊，那四重奏你来作曲啊？不过最近我有点失望，他竟然拿蔡思慧炒绯闻。蔡思慧拿他炒新闻？你懂不懂啊，非主流？
要办演唱会之前就要搞点话题，出唱片呢就得传点绯闻，圈外人就是圈外人。还有一种说法我比较容易接受，那就是他根本不喜欢女生。Bullshit！这几瓶叶子卖这么贵，简直太bullshit！讲得很好。你写什么？诗婷啊，又在写诗了。嗯，这次不扔到垃圾桶了。你觉得他会喜欢吗？蝴蝶眨几次眼睛，不要念出来了。蝴蝶会眨眼睛吗？这个是拟人手法。他一定会很喜欢你。你好会吓人。他吓我喝多了。你刚说什么？什么？你刚才什么？所以你要交给他了。演唱会以后啊，乱七八糟事情都没停过。小杜最近真的特别忙。他忙，我们也忙。总之，整个剧组都在等他。再不来，就算违约，我们罚轻点。轻点？我法庭上可没少去过，你见我输过一次吗？他以为他谁呀？太好了，真是太好听了。明天晚上的演出我认为你们都准备好了。阿德，你的音乐感觉真是出乎我的意料啊，让我最近在想之前我们讨论过的唱歌技巧，你还记得吗？当然记得。你说的有点意思，我觉得我们可以一起来研究一下。那就太好了。对了，我帮你们每个人都弄到了票。明天下午我们一起去。